走在河畔旁。各位园艺的孩子们，早安。好，谢谢我们的侯董，还有谢谢我们武镇森林校长，还有所有的长官贵宾。首先第一首呢，要献给我们育婴医护管理专科学校一甲子的校庆。这首歌呢，是我专辑里面的第六首歌，它叫《走在河畔旁》。可是呢，它也叫大手牵小手，就像我们的侯董，就像我们的吴镇三明校长的大手牵着所有我们孩子们，好，三个科系的孩子们的手，小手呢，迎向未来，相互学习，相互成长，要感恩珍惜，让我们世界看到育婴医务管理专科学校，好不好？好。好，首先带来这首歌《走在河畔旁》，谢谢。好，先唱台湾语，因为我是台湾族。好，跟校长一样，音乐可以大声一点哦。拍手好。苏吉尼亚阿乌里马古苏巴里古镇阿苏，苏马查那玛雅杜伊乌伊乌加努瓦恩，乌索拉本阿苏达苏乌巴，那玛雅多西嘎勒那安达。Saling antuk di sumpah laut mulai yang ada. Venat salang anijen batu akal dan ada. Zaina ayang ayang lengal dan bali. Jemaku mabau panas.Jema vas i asaba, jema vas i kalena ada, suina ada, azmiya, aja lima, yeah. 好，可以跟旁边的抱抱一下哦。来，哥哥宝宝，我爱你。好，祝我们育婴生日快乐。好，刚刚唱台湾语，现在唱中文。好，翻成中文咯。好，待会老师唱大手牵小手，跟旁边握握手。很高兴见到你，你小小的手掌紧握着我，不时会抬头望。大大的眼珠啊，灵活转呀转，仿佛会说话。我轻轻拨下你发上落叶，夕阳下点缀了伸手呼唤，多希望这一生与你共享美丽的羽翼、yeah、陪你走在湖畔畔，看着晚霞几红湖面上，听着鸟儿轻啼般风吹响，划过湖面上一阵纷乱，走过落叶谷之上，踩着落日余晖伴晚牵手，你的小手掌牵着大手掌，紧紧不放。耶、yeah, ，再来，陪你走在湖畔畔，看着晚霞橘红湖面上。听着鸟儿轻啼般风吹响，划过湖面上一阵纷乱，走过落叶谷之上，踩着落日余晖伴晚牵手，你的小手掌牵着大手掌，紧紧不放。好，我们一起来欢呼刚刚的欢呼哦！好，祝福育婴六十周年生日快乐！伊拉，好，我们再次伊拉贝去，伊拉，谢谢。好，刚刚已经唱我的专辑的曲子，对不对？那要自己 cue 第二首歌。好，这首歌刚刚一开始，不管是我们的路关。进场之前有这样的音乐，再来就是升会旗的时候呢，刚刚放的音乐是什么？校歌，对不对？那校歌呢，老师这边又重新改编。嗯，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听看看育婴医务管理专科学校的校歌我是怎么样改编。前面呢，
我会教台湾族的马沙鲁，念一次马沙鲁。好，马沙鲁意思就是谢谢安志森，哎，谢谢的意思。好，谢谢我们的师长，哦，教育我们，所以我们育的孩子们。所以呢，前面有马沙鲁这样的歌词是用台湾语。好，我们待会大声的一起唱校歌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好，要大声一点，我示意同学。好，我们一起唱校歌。马沙鲁，马沙鲁，那西鲁啊，鲁么的呀，那西里鲁啊，鲁么的。西路啊，路么的呀？那西路啊，路么的呀？受伤之路，城湖之滨，与银湖苍怀今生今日心旁。悬歌起，他念一夜见心生，共处疾病妨碍亲人，学习不倦凭的艰辛，人中主唱救生，护理者在无声，可尽觉知不计成空，满怀慈爱忍耐辛苦，人中不想撤离，前程往里无限。玉一家子生日快乐，我们一起来北庆生日快乐。好，我们跟大家一起来说谢谢老师，谢谢董事长，谢谢校长，北庆谢谢老师，谢谢董事长，谢谢校长，还有谢谢我们的父母北七，谢谢父母，谢谢马沙鲁。那我们再次以热情的掌声感谢胡岱明老师精彩的演出。